至于高阶手机的竞赛更是拼到了极致，就在苹果刚推出新手机还有新系统之后，韩系的 LG 和三星今天同时在台湾推出最新的智慧型手机，较劲意味浓厚。但是手机达人认为，现在比手机已经不只是比功能比规格了，软体的好坏以及使用者界面的优劣才是决胜关键。高阶智慧型手机大战一触即发，韩系品牌 LG 和三星都选在24号发表最新的高阶智慧型手机，不想让苹果的 iPhone 5C 与 5S 专美于前。但저희는그유니콘제품으로프리미엄군에서그리드를해나갈생각입니다。从三星推出了第一代的 Note， 还有独特的一个 S Pen 之后，它全球创造一股新的风潮。我相信我们将我们的大萤幕，还有我们独特的 S Pen 的功能，我想我们在这个对消费者的吸引力是非常非常高的。苹果新手机热卖，同步推出了最新作业系统 iOS 7，也成为近日苹果迷的热门话题。手机达人也认为，未来高阶智慧型手机的决胜战场将会是在软体的使用者界面。我说真的，因为现在高阶智慧型手机规格能比的都已经比完了啦，接下来比的就是比软体，所以我觉得软体跟使用者的界面，我觉得真的是接下来要各个品牌应该要去好好耕耘的地方。知名品牌频频推出新机，消费者会不会买单？答案很快就会揭晓。 UDN TV 图又任罗正辉台北报道。